喝多了，我酒后乱性，我接受不了这样的自己，我离开不了你，有你在我才不会犯任何的错误。我想成为一个真正的男人。爱宝，我的爱宝，我每天都生活在痛苦中，对自己的惩罚中，对你情不自禁，对你言不由衷，对自己身不由己。你眼中的我就不再是那个如此纯粹的我，如此简单的我了。我还是想回到你身边。